陈浩冲进屋，王艳家一片狼藉，方云倒在地上，脸上有脚印，满脸通红。陈浩，看看你老婆干的好事，赶紧管教管教。你是来要钱的？方云身子发抖，满脸恐惧。这女人一天不打就上房揭瓦，赶紧打一顿。陈浩突然一巴掌甩在刘伟脸上。我老婆什么时候轮到你们教训了？陈浩眼睁睁看着3个恶犬围住了那个小女孩，他哭喊着让爸爸救自己，却被恶犬撕咬，鲜血染红了他小小的身躯，他却像被梦魇禁锢，无法出声，无法动弹，只能看着他在绝望中拼命向他爬来。最终倒在血泊中，陈浩猛地从梦中惊醒，满身冷汗，酒瓶滚落在地。他环顾四周，目光停在床上的小女孩，胳膊血迹斑斑，脸色苍白。这不是梦里的那个孩子吗？他愣住了，镜子里映出陌生的面孔，脑海里涌现出不属于自己的记忆。原来我成了另一个陈浩。这是1988年。他看着妞妞，心里五味杂陈，刚想起身，门突然被推开。方云走进屋内，他神情疲惫，见到陈浩醒来，立刻挡在妞妞身前，满脸惊恐。我求你了，别伤害妞妞，就算她是赔钱货也不用你管，我自己养。我没想伤害她，她挺可爱的。方云愣住，难以置信地看着陈浩。你说她可爱？她被狗咬了，得赶紧打狂犬疫苗。你真的关心妞妞？当然，孩子受了这么重的伤，不能耽误。方云眼眶泛红，情绪复杂。家里还有多少钱？赶紧拿出来，带他去医院。方云警觉地护住口袋，满脸委屈和愤怒。家里没钱了，这钱是妞妞的救命钱，你别再买酒了，你就不能可怜可怜我们母女吗？我求你了。方云蹲在地上，掩面痛哭，5年的委屈彻底爆发。陈浩小心翼翼地抱着妞妞，方云跟在身后，满脸担忧。医生，孩子伤得很重，能不能先治？钱我们会补上。医院同意先治疗，方云准备去借钱。你能照看妞妞吗？我去借钱。你能借到吗？我有办法。方云站在门口，闻到饭菜香味，咬牙敲门。方云，你又来干嘛？蹭饭？我来要钱，你欠我家50块，能不能还给我？妞妞在医院等着救命钱。你女儿受伤关我屁事，赶紧滚，别耽误我吃饭。王艳，算我求你了，把钱还给我吧。妞妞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也没法活了。你日子苦，就是因为有个拖油瓶。女儿死了你反而轻松，你年轻还能再生，家里男人不也盼着这孩子死吗？方云气得浑身发抖，眼泪直流，突然冲过去先翻了饭桌。陈浩守在妞妞床边，妞妞昏睡，眉头紧锁。爸爸，救妞妞，妞妞会听话的，不要丢下妞妞。别怕，往后我来照顾你，你就是我女儿，我就是你爸爸。护士冲进来，神色慌张。陈浩，快回去！方云跟王艳夫妻打起来了，麻烦你照顾下我女儿。楼道里围满了人，陈浩冲进屋，王艳家一片狼藉，方云倒在地上，脸上有脚印，满脸通红。陈浩，看看你老婆干的好事，赶紧管教管教。你是来要钱的？方云身子发抖，满脸恐惧。这女人一天不打就上房揭瓦，赶紧打一顿。陈浩突然一巴掌甩在刘伟脸上。我老婆什么时候轮到你们教训了？赶紧把欠我的50块钱拿来，另外再有50块医药费，麻利点，否则我杀你全家。捂着脸，满眼震惊。陈浩突然变得强硬，众人纷纷让开一条道。我的女人，我不护，谁护？刘伟怂了，赶紧掏出2张50递给陈浩。走，回家，以后谁再敢动我老婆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方云愣住，眼里泪光闪烁。你刚才说的是真的？真的，往后我护着你。方云泪如雨下，5年的委屈终于有了回应。妞妞还在昏睡，方云坐在床边，情绪缓和了许多。你当初要是不辞职，留在钢铁厂就好了，妞妞的医药费能报销1半，厂里也不会收回房子。钢铁厂没啥出息，我肯定有法子让你们娘俩过上好日子。你别再做违法的事了，只要你心疼我们娘俩，胡点没事，别再去找那些狐朋狗友了，他们喊你浩哥，就是想白吃白喝。傻女人，让你出去干活，我在家闲着，那还算男人吗？钱的事我来解决。方云脸红到耳根，心里暖暖的。这时，骆大刚提着一袋土鸡蛋走了进来。浩哥，我带了点鸡蛋，给妞妞补补。大刚来得正好，跟我出去办点事。好。你别再去鬼混了。放心，我是去办正事。方云羞涩地低下头，脸颊发烫。陈浩带着骆大刚来到国营百货商场，客流量很大，但货品单一。浩哥，你不会是想来应聘吧？这铁饭碗可不是咱能碰的。应聘，他们给不了我那个价。陈浩拉着骆大刚去了旁边照相馆。陈浩让老板印了10张材质最好的名片。浩哥，你什么时候开公司了？今天开的，不行吗？等会儿进商场叫我陈董。你什么时候又换了名字？别问，跟着我就行。陈浩又去刻了章，买了印章盒，准备齐全。等会儿进去了，
喊我什么？陈董，我说话你听不懂别问，点头就行。知道了。陈浩气场全开，夹杂粤语，故意挑剔货品，柜员们纷纷侧目。这店是什么牌子？牡丹牌，大牌子。只听过索尼、夏普，牡丹牌没听过。小姑娘自卑，脸红，偷偷打量陈浩。显像管什么型号？能效多少？分辨率多大？小姑娘答不上来，委屈的哭了。浩哥太牛了，专业素质不过关，卖电视这些参数都不知道。你们总经理办公室在哪？李主任在楼上。陈浩大步进门，毫不拘束。李主任坐直身子，满脸警惕。你就是李主任？我家老头子总说我游手好闲，看我不顺眼，让我回来做点事。家里都有几个亿资产了，还让我这么辛苦干啥？陈浩顺手拿起茶叶嗅了嗅，嫌弃的丢回去。不知道你老头子是哪位？我姓陈，南边来的，只能告诉你这么多，说多了老头子又得骂我。这是我名片。李主任看着名片，心里打鼓。主要是看你这地段不错，想租块地方做生意，你要同意，马上签合同；不同意，我就回去跟老头子说，内地没啥生意好做。陈少开玩笑了。这我怎么会拒绝？我这就划块店铺给你，痛快！签10年合同，租金按市价，1年1结，主要是堵我家老头子的嘴。明白，明白。合同很快签好，3个红章落下。李主任感叹南方商人正规，合作愉快。李主任，这个人情我记着了。李主任送陈浩和骆大刚到门口。陈浩一本正经地胡侃着南方家族的事，李主任连连点头，满脸感激。回头我在老头子面前多提你2句。那就多谢陈少了。李主任走远，骆大刚凑过来，小声问：浩哥，你什么时候有南方的爷了？我咋没听过？刚有的。你这不是骗人吗？国营单位要是查出来咋办？没证据的话，他不会闹僵，毕竟利益最重要。陈浩话锋一转，问起骆大刚家里的蔬菜。你家不是在农村吗？菜多不多？多的吃不完，都拿去供销社卖了。别卖供销社了，直接拖到我这来，我给你的价钱肯定比他们高。成，我这就去村里说。骆大刚带着村民和村长拉来了5板车的新鲜蔬菜和瓜果。供销社给多少？我比他们高5厘，钱明天结，压1天。有你这价，谁还卖给供销社？明天继续送。大家齐心卸菜，很快堆成了小山。浩哥，要是卖不出去咋办？放心，吃的永远不会过时。正说着，第一位顾客走来。老板，这菜卖吗？给我来2斤萝卜，再来点冬瓜。阿姨您真会挑，这菜是刚挖出来的，您慢点，别弄脏了。更多顾客涌来，抢菜场面火爆，柜员都来帮忙，仅用2个小时就把5板车菜全部卖光。浩哥，这是今天的菜钱，明天多拉点青椒和鸡蛋，钱你收，柜员帮着收菜，记账。浩哥，你真有本事。多出来的50是你的工钱，跟哥干，哥不会让你吃亏，都听你的。陈浩赶回医院，方云在病房里照顾着妞妞。妞妞，看，爸爸给你带了肉包子。爸爸，我要吃肉肉。妞妞好了。家里都这样了还买包子，回头我做饭带过来。才1块5，不贵。妞妞，爸爸跟你道歉，之前是我不对，原谅我好吗？妈妈，你说的对，爸爸真的变老。那你能原谅爸爸吗？我原谅你了，爸爸。方云带来稀饭和鸡蛋，陈浩吃得满足，打着饱嗝直奔商场。骆大刚一早拉来了8板车蔬菜瓜果，还有半片猪肉，生意火爆。浩哥，猪肉刚拉来就被抢光了，每天8板车就够了，菜多了卖的就慢，就不新鲜了。浩哥，跟你干真有出息。陈浩把钱装麻袋提回医院，方云上班去了。护士苏敏在照看妞妞，这几天麻烦你了，有空请你吃饭。陈浩，你还对我不死心？都结婚了，还想让我给你生儿子，你个流氓！啥？我啥时候说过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苏敏气呼呼离开。陈浩一脸无语。妞妞出院，方云下班回家准备做饭。别做了，我买了菜，热热就行。天天这样大手大脚，家里吃不消。才3块钱，你们娘俩该吃点好的。我要拿去退了。放着，都买回来了还怎么退？坐下吃饭。方云怕陈浩发火，默默热菜盛饭，坐下扒拉白米饭。光吃饭不加菜，是对我有意见。猪蹄不吃。哦。方云吃着猪蹄，眼泪吧嗒吧嗒掉下来，落在桌上。陈浩不耐烦地拍了下筷子，吃个饭哭什么？你是不是皮痒了？方云抽泣着，妞妞也跟着好起来。我就是担心，天天这么吃，再有钱也得吃穷了。妞妞还得治病，家里总得有点存款吧。陈浩站起来，方云慌了，赶紧跟着起身，满脸惊恐。陈浩没走远，提起床边的麻袋，打开看看，我怕你败家吗？方云打开麻袋，捂着嘴，满是震惊。你哪来这么多钱？这才多少，以后每天都有，你只需负责花钱，赚钱是男人的事。方云心里甜滋滋，赶紧关门落锁，坐床边数钱。妈妈，我们家是不是发财了？不准到外面乱说，别人问有没有钱，你就说没有，记住没？方云清点完钱，用橡皮筋扎好，心里又踏实又忐忑。老公，你坐着，我去给你打洗脚水。方云端来热水，试了温度，伺候陈浩洗脚，还帮他捏脚底板。钱放家里不安全，改天去银行存吧。等有空就去。陈浩躺在地铺，娘俩在床上，妞妞嘀咕着以后天天有肉吃，没一会儿就睡着了。是不是太热了？地有点硬，还是床舒服？方云脸红，暗自啐了一口，心里羞涩。睡吧，哪天买张大床。
第二天一早，陈浩买了早餐，吃完直奔百货商场。陈浩店铺生意火爆，会员们纷纷喊陈浩陈董，对他羡慕不已。陈董，这个生意一天赚不少吧？是不是得请我们吃饭？有机会一定请。陈浩转身对骆大刚交代：天热，等会儿去买点冷饮请大家喝。不请他们吃饭吗？这2天帮了咱们不少忙。他们是李主任的人，贸然请饭不好。买冷饮就行，别太亲近，距离产生美。那我俩是不是也得保持距离？你跟我说这话，咱俩是兄弟。这时，周顺良和秦占强走了进来。浩哥发财了，都不请兄弟吃饭。兄弟间好说，今晚有空吗？有啊，还是浩哥大方。今晚我没空，你们要是有时间就帮我个忙。两人被安排清扫垃圾，第二天还得跟骆大刚拉菜，肩膀都磨破了。浩哥，我这帮了2天忙，肩膀都磨破了，得给点医药费吧？才干2天就要钱，兄弟还谈钱，太俗了。放心，哥不会亏待你们。连着7天，两人成了免费苦力，累得腰酸背疼。累死我！今天必须让他给个交代，好好宰他一顿。对，咱不能白干。两人找到陈浩摊牌，帮你干了1个星期，毛都没见到，今晚必须请我们吃饭，1个月饭钱你全包了。我没时间，你们不想帮忙就滚。两人被骂得满脸通红，转身离开。妈的，被他摆了一道，不能就这么算了，一定要找他麻烦。陈浩抽了几口烟，猛踩烟头。浩哥，别伤心，找个时间一起吃饭就过去了。我是故意的，这俩货平时总忽悠我，往后离他们远点。你果然变了，浩哥。骆大刚提到李主任最近常来打听生意，陈浩却早有准备。别担心，这事我来解决。陈浩提着麻袋和五花肉回家，楼下邻居们议论纷纷。天天吃肉，日子真舒服。关你屁事！陈浩进家，方云正在烧火做饭，妞妞能下床了。爸爸，你给我带好吃的没？我手痛痛，要吃糖才能好。方云正在炒菜，妞妞坐在一旁，眼圈红红的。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不能总让爸爸买吃的，别的小孩哪有你这么馋。妞妞低头，嘴巴一瘪，快哭出来。别哭，爸爸给你带了糖，大白兔奶糖。陈浩拨开糖递给妞妞，她立刻破涕为笑，亲了陈浩一口。谢谢爸爸，坏妈妈一点都不好。就你惯着他，天天零食不断。她是我女儿，我不给她给谁？来，张嘴。方云脸红，侧头躲开。你放着，等炒完菜我自己吃。孩子都有了，还害羞啥？张嘴，我喂你。妈妈快张嘴，这糖很甜。方云终于张嘴咬住糖，脸更红了。这糖很贵吧？又算计钱，放心吃吧。陈浩抓出一把糖放到桌上，妞妞大喊妈妈被打屁屁。方云羞得满脸通红。出去，我来就行，你去外面等着。方云厨艺娴熟，饭菜很快做好，摆上了桌。你低调点，别总提肉，邻居们都眼红了。又没吃他们家的，让他们说去。你等会儿数5000块钱出来。要这么多钱干嘛？钱都在家，分开放着。你要拿这么多，我有点慌。有用，别多问。让你管钱不是让你占着钱，我用你得拿出来。吃完饭后，方云包好5000块钱给陈浩。陈浩一早去银行把零钱换成整百。陈浩又去商店买了2条华子，提着塑料袋赶往百货商场。陈浩遇到吴建业。陈董，我是吴建业，听说你最近很厉害啊，日进斗金，赚点小钱罢了，不值一提。1天3000毛利还小钱，你怎么从南边跑这儿争利？家里老头子非要我出来闯，几个亿家产都不给我，只能自己赚零花钱。吴建业愣住，陈浩不再理他，进了李主任办公室。陈浩把塑料袋放到桌上，李主任打开一看，5000现金加2条中华。陈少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给你的，合同归合同，这钱是私人的，我要再租几间店面，还是按合同来。刚才碰到个叫吴建业的，他什么来头？他也想租店面，但我不打算租给他，还是跟你签合适。合同签好，陈浩离开。李主任抽屉里还有吴建业的红包，只有1000。陈浩拉着骆大刚到一边。有认识的木匠吗？有啊，我们村就有。有人要抢生意，马上联系木匠、泥匠、水电工，再带几个小工来，有活干。骆大刚立刻回村，带来7、8个人。陈浩请大家吃饭，讲明要求：这个活必须要保密，大家住现场，吃喝我安排，施工现场用篷布包起来。师傅们保证，店面外围很快包严实，外人看不见里面动静。陈浩发现对面街上吴建业也在装修，吴建业走了过来。李主任退了我钱，说有人先租了店面，看来就是你。我跟李主任是铁哥们，他能要我的钱吗？都是为了商场发展。我做了10年生意，室内酒店的菜都是我送的，别跟我抢食。对面店铺今晚就营业，劝你识相点，早点改行。我妈常说吃亏是福，我就喜欢吃亏。吴建业冷笑离开，对面店铺开张，品类齐全，顾客被抢走。浩哥，顾客都跑了，这怎么办？他是故意的，想逼我认输接手我的店。不过他想多了，这商场是我的，这不是国营的吗？怎么会是你的？谁说国营不能落到私人手里？陈浩拿出喇叭，站在街上大喊：买菜送鸡蛋，买3块钱菜送1颗鸡蛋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顾客立刻掉头冲进陈浩的店，菜被抢购一空。明天多进鸡蛋，还是按照今天的法子，消费超过3块钱就送鸡蛋。陈浩回家，妞妞在哭。你又打他了。
了？你冤枉我，从来都是你打他，他说你要卖了他，就一直哭。王姨说爸爸给我买吃的是因为要卖了我，还说我得病你不喜欢我。陈浩听完，冲进厨房拿刀。陈浩一脚踹开王艳家房门。你踹我家门干嘛？你要是再敢在我女儿面前胡说八道，我撕烂你的嘴！王艳吓得脸色煞白，刘伟也慌了。陈浩，别冲动，都是邻居，有话好好说。我如果再听到我女儿的闲话，就找你算账。陈浩把桌子砍出个大角，王艳和刘伟吓得直哆嗦。这种人嘴巴太毒，得给点教训。方云手握擀面杖，站在门口，眼神警惕。你拿着这个是要帮我？你是我老公，我不能让你吃亏。陈浩心里一暖，揽住方云肩膀，狠狠抱了一下。这人真让人害羞。饭菜端上桌，方云吃饭的时候告诉陈浩，明天要陪车间黄主任去逛街，想让他一起跟着去。陈浩答应明天百货商场门口碰面。方云、黄主任和张娟等人到场，陈浩拍掉身上的灰走过去。这就是你老公？不是说他好吃懒做还打你吗？看这身灰是捡破烂去了吧？逛街都不换身干净衣服，真不懂礼貌。方云尴尬，拍打陈浩身上的灰。刚才在忙活，身上落了些灰。不是要逛商场吗？走吧。你们两个别跟我进去了。主任，真不好意思，是我没说清楚，你别怪他。别费心了，那岗位已经有人选了。你不是答应考虑我老公吗？我只是说考虑，又没答应。岗位定了，就是张娟。你老公是二混子，不让他进场也是为你们好。方云委屈，陈浩看着他。你让我来逛街，就是为了给我介绍工作？我缺工作吗？1个月50块钱工资，我看得上。哭什么哭？这是以后提前跟我商量。一个小车间主任也敢拿捏人，别忘了他有男人给他撑腰。媳妇，不要求人，我不需要你看别人脸色，你只用看我一个人的。钢铁厂算什么？厂长位置给我都不稀罕。口气倒是不小，先能进场再说吧。别浪费时间了，赶紧买电视机吧，孩子吵着要看。黄主任和张娟去柜台看电视机，方云留在原地，委屈巴巴。刚才吼你是我不对，你是我女人，不需要在外求人，真要求人，那也是我求。再有下次，家法伺候。什么家法？你说什么家法？不要脸！方云脸更红了。陈浩拉他进商场，黄主任向柜员询价，正犹豫买不买。把那台彩色电视机拿过来，我看看。家里不需要电视机。彩色电视机你买得起吗？对于陈少而言，买彩电都是小钱。众人愣住，柜员把电视机搬上来。钱先记着，电视机送家里，走，再买台空调。陈浩挑选空调，也让人送家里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骆大刚抱怨，吴建业也开始买菜送鸡蛋，客人又被抢走。陈董还要跟我继续玩？你做什么我就做什么，看谁熬得过谁。你喜欢跟在后面吃屁，亏点钱对我来说就是毛毛雨。很好，年轻人有冲劲，我看看你能坚持多久。陈浩拿起喇叭，站门口大喊：大甩卖，统统8折！顾客蜂拥而入，菜很快抢购一空。真疯狂，菜全卖光了。我的手段多着呢，等以后慢慢教你。百货商场工人拉着板车，电视机和空调准备送货。师傅，这我家的，跟我走。张娟和邻居嘲讽说陈浩记账买了彩电和空调，让大家晚上去他家看热闹。方云，听说你家空调和彩电买回来了，咱这楼还没人家有空调呢，真阔气啊。方云脸色发烫，拉着妞妞想快步离开。这边，师傅小心点，别撞着了，东西抬上去。师傅拉着板车进院，2个大纸箱格外显眼。妞妞围着板车转圈。爸爸，这是什么呀？彩电、空调，别碰，小心点。邻居们围观议论，羡慕不已。方云愣住，没想到陈浩真买回来了。过来搭把手，愣着干啥？方云抱着彩电跟着陈浩进屋，心里踏实了许多。空调装好，彩电放在衣柜上，空调一开，屋里立刻凉爽起来。好凉快啊！这空调费电吧？都买了还怕那点电费，用着就行。彩电画面清晰，妞妞搬小凳子坐下。我要看黑猫警长。门口很快挤满了邻居，大家都来凑热闹。都别站门口了，进来坐，吹空调，看彩电。刘伟、王艳，你俩别进来，不欢迎。屋里热闹非凡，大家羡慕不已。妞妞时不时提醒大家小点声。到了饭点，邻居们才散去。方云关掉电视，妞妞不情愿地嘟囔：坏妈妈，我要让爸爸换个妈妈，天天给我看电视。饭菜丰盛，空调吹着小风，屋里格外舒适。小妹明天到车站，我得上班，你能去接她吗？之前的事别怪她，她年纪小。行，明天我去接。陈浩在人群中一眼认出方雅，她长相出众，气质冷淡。小雅。方雅冷着脸，直接无视陈浩，拖着行李往前走。没看到你姐夫在等你。我姐呢？上班去了。这么大男人也不找份工作，还要我姐养你，不害臊？用不了多久，你姐就能过上阔太太的日子。方雅翻白眼，
显然不行。方雅放下行李就要出门，还警告陈浩别动他东西。这小姨子还挺难搞。骆大刚急匆匆跑来，浩哥，完了，对面全抄咱们的招，生意掉了一半。没事，本来就没打算做场，这点钱就满足了。我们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陈浩拿起喇叭走到门口，无良老板跑路了，清仓大甩卖，顾客又被吸引回来，生意回暖。晚上，陈浩回家，方雅和妞妞正看着电视，气氛融洽。陈浩打开空调，提醒别省电。这么热怎么不开空调？别省那点电费。我就乐意抱他。陈浩，我警告你，你对我姐和妞妞好点，不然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他们一个是我老婆，一个是我女儿，我当然会对他们好，这话不用你提醒。方雅本想和陈浩吵一架，发现他变了个人，心里疑惑。五菜一汤，气氛温馨。小妹，今晚在家睡吧。家里地方小，怎么住得了？你记仇啊？就因为我打过你？不是那意思，你都18了，屋里挤，得住一点。行，我就在这睡。那我出去住。陈浩带工人加班装修，货物陆续到位，明天就能开业。随后带骆大刚去照相馆打印5万份宣传单，顾学生半天贴满全城，传单贴满各处。邻居们议论自选商店，听说你生意黄了吧？关你屁事！你还是找份正经工作吧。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教训我？陈浩当众怒对黄主任，周围众人都觉得他不是做大事的人，纷纷认为开自选超市的人才是真正的大老板。街坊邻居们聚在一起议论自选超市开业的事，兴致勃勃。黄主任，明天你去不去自选超市？当然去啊，自己挑货多自在，哪像柜台还得看人脸色。大家纷纷响应，约好明天一起去凑热闹。方云拿着一张宣传单，神色期待。你看，这有家自选超市明天开业，你有空陪我去吗？行，明天一起去。陈浩心里暗自得意，没告诉方云这店就是自己开的。天刚亮，陈浩和骆大刚已经在店门口忙活，篷布掀开，露出万家自选超市招牌，红毯花篮一应俱全。浩哥，这生意能成吗？花这么多钱，货款还没结，要砸手上咋办？放心，肯定成。陈浩嘴上镇定，心里却有些紧张，望着天色发呆。天渐亮，街上人渐渐多起来，越来越多市民聚集到超市门口，场面热闹非凡。大刚，去维持秩序，人太多了。好。人潮涌动，陈浩又喊来李主任的手下和熟人帮忙，安排大家各自分工。杨二龙，赶紧再拉3车货来，钱给你，米面粮油锅碗瓢盆都要。行，陈少，我这就去。现场乱中有序，大家各司其职，连交警都被惊动来维持秩序。张娟、黄主任、王艳、方云和妞妞等邻居姗姗来迟，看到人山人海的场面都惊呆了。我的天，这么多人，还以为我们来得早呢。方云，你男人那点生意早晚干不下去，还是黄主任靠谱。方云被众人议论，心里发慌，担心陈浩的钱是不是借来的，越想越委屈，眼泪差点掉下来。方雅和同学们也来了，大家好奇的张望。方雅，你姐夫是干啥的？改天介绍一下呗。他就是个二混子，没啥好见的。人群越来越多，大家都盼着超市早点开门。陈浩站在红毯上，拿着喇叭，吸引全场目光。欢迎各位光临万家自选超市，本店今日正式开业，想买啥自己挑，先看后付钱。人群沸腾，众人议论纷纷。这老板咋这么眼熟？有人认出陈浩，惊呼出声：“那不是陈浩吗？方云家男人。”方雅站在远处，也看清了陈浩，满脸不可思议。方雅，那真是你姐夫，他居然是老板。这还是那个二混子姐夫吗？方云、黄主任、王艳等人也都看傻了眼，刚还议论老板多厉害，没想到就是陈浩。妈妈，那是爸爸，这家店是爸爸开的吗？是爸爸开的。方云心里五味杂陈，既惊喜又愧疚，还带点委屈。陈浩没注意到家人，专注指挥开业。开门，人群蜂拥而入，货架瞬间被抢空。陈浩和骆大刚不停补货，场面火爆。浩哥，太吓人了，东西都抢疯了，这么会儿我都来回补货5、6次了，才刚开始呢。浩哥，这生意真是爆了，咱们算是站稳脚跟了。天时地利人和，咱们是本市第1家自选超市，赶上了好时候。陈浩目光扫向门口，发现吴建业站在外面，神情复杂。吴老板，今天这生意还行吧？你藏的可够深的，我怎么就没看出来？这地方前阵子一直神神秘秘，原来是你在搞自选超市。没办法，总有人喜欢跟在我后面捡便宜。别高兴太早，生意是长久的事，今天赚一笔，过些日子可不一定。你说的对，今天赚10万，下个月可能就是50万、100万。吴建业听到10万，脸色发黑，什么也没说，扭头离开。妞妞跑过来，陈浩一把抱起她，转身看见方云。什么时候来的？早就来了，看你忙就没打扰你，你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，偷偷开了超市？不是想给你个惊喜吗？张娟、黄主任等人还在门口，见陈浩和方云亲密，纷纷上前。陈浩，你得感谢我们特意过来关照你生意。你这生意太乱了，报纸上的自选超市都秩序井然，你这都引发了交通问题，万一出事怎么办？陈浩脸色一冷，毫不客气。我做生意还用你们教？别比比歪歪。几人被对得脸红，没想到陈浩开业当天还这么硬气。老婆，走，帮我数钱去。陈浩和方云端着几个纸箱进来，钱撒了一地。妞妞瞪大眼睛，爸爸，我们家是不是发财了？没错，发财了。这都是今天赚的钱，准确说是一上午的营业额，下午还没算呢。你数得过来吗？要不要找人帮忙？
这事不能让别人帮，自己数才放心。方云搬来小凳子，妞妞也帮着数钱。2、3个小时后，钱码得整整齐齐。累不累？下次还数吗？累，但高兴，这钱是你赚的，自己数才保险。一共多少173526块钱。陈浩震惊，一上午就赚了17万，心里的石头终于落地。这钱得存银行，放家里睡觉都不踏实。我拿5万用，剩下的你存起来。夫妻俩带着妞妞去银行存钱，陈浩换了部分现金，剩下的存起来。马文杰走了进来，陈少，我来结一下工资。你一个人来的？其他同学让我代理，回去再发给他们。多出来的10块钱你自己留着，或者你想分了也行，我不管。以后有类似的活我还找你，钱肯定不会少。谢谢陈少。家里条件怎么样？不太好，农村的，学费都是借的。想改变吗？以后我有活都找你，你帮我联系学校的人。多谢陈少。2人互留联系方式。马文杰离开，陈浩叫来骆大刚，去买个保险柜，让人焊在墙上。陈浩办完事，准备去找李主任，得知他家里老人犯病，赶紧提着东西赶过去。他的家不大，一家3代挤在一起，老婆还在抱怨他身为一个主任，家人看病都没办法报销，屋里气氛压抑。李主任和妻子为家里开销争吵，陈浩在门外等候。上次不是给了你5000块吗？家里哪都要花钱，工资根本不够。那钱得留着，儿子结婚还得买房呢，这破房子怎么住？李主任叹气，心里烦闷，突然听见敲门声。陈少，你怎么有空过来，还带这么多东西？李主任，感谢你帮忙，略表心意，现在不忙了，大刚在超市看着。陈浩听见屋里的争吵，心里明白李主任家里经济紧张。其实这次来主要是想请你帮个忙，早上超市太火，交通都堵了，交警帮了不少忙，想请你牵线，约他们的负责人吃顿饭，表达感谢。李主任暗自佩服陈浩的圆滑和魄力，答应下来。这事简单，我跟队长熟，抽空帮你安排。那就麻烦李主任了，我先走了，改天再来。陈浩离开，李主任立马对妻子发火。你太不懂事了，有客人来还摆脸色。哼，就2瓶酒，能值几个钱？还想让你帮忙？你把酒拿出来看看。妻子打开酒盒，发现一沓100元大钞，震惊不已。怎么这么多钱？这得有1万吧？现在知道你态度错了吧？陈浩出手阔气，后续还会有的。赶紧喊他回来，我这就做饭。不用了，人家不差你这顿饭，他要的可不仅仅是认识交警队长。他还想要什么？他看上了百货商场那块地，那不是公家的？只要有利益，哪分得清？李主任感慨陈浩年纪轻轻，手段老辣，野心十足。夜晚，陈浩和骆大刚在办公室里把超市营业额统计了出来。浩哥，今天营业额有13万多，加上白天，一天差不多30万。利润能有30%，毛利快10万了。小兰和佳慧想来咱们这干，问我工资的事，让他们来吧，工资每月50块，比原来多15。他们是李主任的人，李主任会不会不高兴？我不只要人，还要整个商场。放心，没事，毕竟我的钱不是白花，李主任心里有数。陈浩回家，邻居们看他的眼神复杂，羡慕又疏远。媳妇，数钱。下次别带这么多钱回来，直接去银行数。妞妞在旁边玩洋娃娃，察觉妈妈心情不好。你怎么又不开心了？以前没钱你愁，现在赚钱了还是这样。爸爸，你胡子扎人。厂里都说你一天赚1、2万，让我回家歇着。现在大家都疏远我，连孩子都不跟妞妞玩了。你老公现在能养得起你，不用你上班，回来享福不好。你没听出来吗？他们是在刻意疏远我。方云感受到人情冷暖，陈浩也明白钱改变了他们和周围人的关系。陈浩和方云坐在沙发上，妞妞在旁边玩洋娃娃，气氛温馨却带着一丝沉闷。这就是人性，同情弱小，但厌恶强大。我们现在比他们富有，在他们眼里就是强大，自然会有距离感。可我没变啊，也没炫耀，为什么大家都疏远我？不用纠结这些，他们也不和你一起生活，往后是咱俩过日子，咱俩睡一张床，他们怎么想无所谓。爸爸，我也要跟妈妈一起睡，不要你一个人跟妈妈睡。妞妞伸手扯陈浩的胡渣子，父女俩闹成一团。方云忍不住笑了，心情也渐渐好转。你说的对，外人怎么想不重要，咱们一家人在一起就好。妈妈，我要吃红烧肉。妞妞见气氛缓和，立刻开始点菜，还自己打开电视，搬小凳子坐好，一边看一边玩玩具。你看他一回来就看电视，早知道不该买电视机，迟早给砸了。妞妞，听见没？不能老看电视。我就要看。明年送你去幼儿园，让老师治你。方云做饭手脚麻利，家里条件好了，餐餐有肉。妞妞吃得香，还主动收拾碗筷，规矩都是方云平时教的。饭后，方云突然想起新房的事，厂里的集资房快建好了，有电梯，3、4间卧室，厕所都在屋里，真气派。是得换套房了，这20平太挤，妞妞也大了，得让她单独睡。她才5岁，怎么自己睡？总跟我们睡也不好，我俩也得有点私人空间。想换房哪有那么容易，得按名额排队，双职工、工龄、职务都得排。没有什么是钱办不了的，等房子修起来，咱们就买一套。陈浩心里清楚，这筒子楼太不方便，买房势在必行。
第二天一早，陈浩刚到店里，小兰和佳慧就来找他。陈哥，我们想来你店里上班，可还没敢跟李主任说辞职的事。不用担心，我去跟李主任打招呼。你们现在就来上班，1个月50块。陈浩佩服他俩的勇气，铁饭碗都敢辞，魄力不错。陈浩抽着烟透气，周顺良和秦占强走了过来。这自选超市是你开的？是我开的，怎么了？你这人太不够意思了，自己赚钱也不带兄弟们一块，还当我们是兄弟吗？想帮忙行啊，仓库还缺2个卸货的，1个月50块，来不来？那是苦力活，咱们是兄弟，应该合伙做生意。想当老板可以，打算投多少钱？我们出力就当投资了，万一亏了还得跟着你担风险。什么都不出就想当老板？你俩照过镜子吗？要不是看你们拉板车有力气，连卸货工都不想让你们干。有了钱就不认兄弟了？兄弟你也配？赶紧滚！两人气急败坏，威胁要揭发陈浩骗李主任。想去就去吧，大家都是兄弟，只要你能想着点我们，我们就替你保密。我只喜欢上阵父子兵，我做老父亲，你们做儿子，考虑考虑。行，这是你逼我的，等着鱼死网破吧。两人气冲冲离开，直奔吴建业的办公室。吴建业抽着烟，心里憋闷，看到超市生意无法羡慕不已。这时门被推开，周顺良和秦占强闯了进来。你们谁呀？给我滚出去！吴老板，别误会，有笔生意想跟你谈，跟陈浩有关。你们俩也配跟我谈生意？快滚！我们知道陈浩的底细，他根本不是陈少，也不是什么陈董，他骗了李主任。吴建业神色一变，立刻热情起来，拉着两人要去喝酒详谈。吴建业、周顺良、秦占强三人围坐一桌，桌上摆着几瓶啤酒和几个小菜，气氛压抑。陈浩以前就是个二混子，没事就打老婆孩子，还嚷嚷着要换老婆，现在走了狗屎运，开了超市，一天赚几千块。几千？他现在有钱了，连兄弟都不认了，真不是东西。你们太小看他了，他开张那天营业额就有30万，利润起码10万。两人听得目瞪口呆，手里的酒杯差点掉地上。他跟我们一样，凭什么赚这么多？还不是靠李主任租店面给他。你们说他是混子，有证据吗？这还要证据？大家都知道他住筒子楼，老婆在厂里顶工，他吃喝玩乐全靠老婆，不给钱就打人。我早就怀疑他没什么背景。快吃，吃完咱们一起去找李主任。三人匆匆吃完，赶往李主任办公室。陈浩正和李主任喝茶，气氛轻松。李主任，这陈浩根本就不是陈董，也不是什么陈少，他就是个二混子，他一家都住筒子楼。对，他就是个混子，骗了你。三人盯着陈浩，等着看他出丑。陈浩依旧在一旁淡定饮茶。你们是什么东西，在这儿大呼小叫，说我上当受骗？我看中他是因为他有实力，才把店面租给他。李主任，这话不对吧？我做生意比他强多了，他就是空手套白狼。本市第一家自选超市，开业当天就上了报纸和电视，市里还专门开会提到他。国企都在亏损，他这种私人创业正是上面鼓励的，他能做成这事，这就是实力。吴建业心里极度的发狂，狠狠瞪了陈浩。你别得意，能不能吃得下还难说。放心，我牙口好，不劳你操心。吴建业甩袖离开，周顺良、秦占强跟着出去。李主任肯定收了好处，才帮他说话，我们应该举报他。你想死别拉上我，这种事哪能举报？没证据，举报了得罪一群人，找死！陈浩和李主任心照不宣，谁也没再提身份的事。上面对我这事也关注了。没错，市里打电话问过你超市的事，你是第一个，反响很大，说不定会当典型宣传，但还得看你能不能稳得住。明白。对了，何队长今晚有空，你定个地方请他吃饭。没问题，就去锦龙酒店吧。晚上，陈浩带着骆大刚来到市里最好的酒店。这地方真豪华，没想到我还有命来这种地方吃饭。这算什么？走吧。陈浩直接点了最好的包间和最贵的菜。浩哥，这一桌得200-300块吧，太奢侈了吧？请人吃饭得拿出诚意来，让人知道你重视他。李主任、何队长和其他人陆续到场，陈浩招呼大家落座，气氛热烈。多亏大家帮忙，今天略备薄酒，大家别客气。陈浩应付自如，照顾到每个人，众人对他好感大增。世峰，这人不简单，恐怕要成1号人物了。我做中间人就是看好他，陈董前途不可限量。饭局末尾，骆大刚按陈浩眼神给每人发了厚厚的信封。何队长看了眼里面的钱，至少1000块。陈董，往后有事尽管找我。那就多谢何队长了，我去下洗手间。陈浩走出包间，路过时听见隔壁有争吵，有女生哭泣，门突然被拉开。陈浩一眼看到方雅穿着服务员制服，脸上有巴掌印，被几个人拦着。陈浩毫不犹豫冲了进去。陈浩冲进包间，吴建业、周顺良、秦占强都在，主座上坐着个发福的中年男人。小雅，你怎么会在这？他们几个耍流氓，非要我陪酒，还不让我走。
方雅吓坏了，紧紧抓着陈浩的衣角。你脸上的伤是这个胖子打的。陈董，咱们真有缘啊，吃饭都能碰上。给你介绍下，这位是孙豪，食品厂老板。咱们的本地罐头和果冻市场一半都是他的。小的开了家超市，就觉得自己了不起。你生意好，还不是托我的福？我要是断了你货源，什么都不是。年纪轻轻的就想英雄救美，小说看多了吧？我不管你是谁，必须道歉。你算哪根葱？我不道歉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气氛剑拔弩张，方雅拉了拉陈浩，想让他走。我给你3个数，马上道歉。我还就不道歉了，你能奈我何？陈浩二话不说，抄起酒瓶朝孙豪头上砸去，酒瓶碎裂，孙豪头破血流，众人全愣住了。你还真敢打我？谁敢过来试试？其他人被陈浩的狠劲吓住，不敢上前。你等着，我马上就让你超市倒闭。从今天起，你1分货都别想拿到。陈浩，你完了，得罪了孙老板，看你还怎么混。对了，我也要开自选超市，就在你对面。陈浩瞥了一眼吴建业，拉着方雅离开包间。你来这做兼职赚钱？是的，谢谢你刚才帮我。你会不会有事？他们看起来很凶。我的事不用你管，你家里供不起你学费吗？跑出来做服务员能学到什么？今天遇到我是你运气好，下次呢？被人占了便宜，这辈子谁还要你？我只是想找个工作，很多同学都在兼职，你超市也有同学打工，怎么到我就不行？你的任务是读书，不是体验生活。马上辞了工作，回去好好上学。你什么意思？我做兼职关你什么事？你就是故意针对我。陈浩冷冷地看着方雅好远，叹了口气。方雅辞了工作，工资也没要，直接回了学校。骆大刚、李志峰、何茂等人走出来。你跟孙豪起冲突了，他说要断你货源，要不要我帮你们缓和下？不用，吴建业都跟他一伙了，没必要。何队，刚才孙豪对我老婆妹妹动手动脚，我拍了他一酒瓶，没事吧？小事，不找他麻烦就算好的了。那我先回去了，改天再去。骆大刚很快找到一处废弃罐头厂，陈浩和厂主谈判。你这厂怎么不开了？3天2头有人找事、检查、收保护费，干不下去了。机器、工人都留着，我租了。开厂会有人找事，你得有心理准备。放心，出了事我不找你，钱照给。合同签好。陈浩让骆大刚召回工人，换锁，准备生产。陈浩回家，屋里黑着灯，方云坐在椅子上等他。这么晚还不睡？我在等你。以后不用等我，早点睡。不行，你不回来我就等着。改天给家里装电话吧。一直热着，赶紧吃。陈浩大口吃饭，方云心疼地看着他，觉得自家男人瘦了许多。老公，对不起，我一点忙都帮不上。你做了饭菜就够了，外面的事交给我。厨房里传来锅碗瓢盆的声音，方云顶着黑眼圈做早饭。陈浩刚醒来，你醒了，去洗漱吧，早餐快好了，荷包蛋、稀饭还有榨菜。多睡会儿不好吗？去外面吃也行。外面吃不干净，我也睡够了。陈浩从后抱住方云，感慨她的温柔贤惠。羞羞，男生女生不能抱在一起，羞羞脸。方云脸红，轻拍陈浩胳膊，快放开，都让孩子看到了。你小孩子懂得这么多？我才不是小孩子。爸爸，你抱妈妈是因为你爱她。电视看多了吧？都怪你，说了不买电视。没啥不好，这事不能讳疾忌医。一家人吃完早餐，陈浩骑自行车前往郊外工厂。工厂正式开工，工人们自觉忙碌。陈浩在厂外晒太阳。浩哥，吴建业果然在对面装修自选超市，连货架都跟咱们的一样。这不是意料之中吗？他不这么做就不叫吴建业。咱们的存货还能撑一阵，但时间长了不行啊。现在的目标是什么？把超市撑下去，渡过难关。要实现这一点，得有货源，必须痛击孙豪，在罐头生意上打垮他，形成品牌效应，带动其他食品销售。孙豪和吴建业联手，咱们斗得过吗？有我在，没问题。远处7、8个混混走来，领头的是黄辉，20出头，打着耳钉，胳膊上刺着忍字。厂子开起来了，知道规矩吧？每月孝敬我5000，这厂才能开下去。你理解错了，我在这等你，是想告诉你，凭你想收保护费还差点意思。现在给我滚，要不就进牢里待几天。兄弟们，砸场子！混混们刚要冲进厂子，几名穿制服的人便凭空出现，领头的是郭继平。黄毛，皮痒了，赶紧滚！郭警官，今天给你面子，不找麻烦了。黄辉丢下狠话，陈浩起身走到他面前，甩手就是2记耳光。黄辉被打倒，郭继平也愣住。这次多谢你，改天请你和你上司吃饭。黄辉必须进去关几天，不然我给你上司打电话。郭继平无奈走到黄辉跟前，踹了黄辉一脚，把他带走。浩哥，郭继平会不会找咱们麻烦？他只是底层办事人员，心里不爽也只能忍着。今天不处理狠点，后面还会有人来找事。杨二龙在门口等陈浩。陈董，听说你开了罐头厂，你消息挺灵啊，这事跟你没关系吧？你不是抱着孙豪那条粗腿吗？我跟孙豪闹掰了，他断了我的货。那以后你就从我这拿货，价我定。你怎么说我怎么做。现在就去厂里拿货。生产线顺利，罐头瓶包装改成万家食品有限公司，产品当天出货。孙豪和吴建业要打价格战，你有办法吗？你没退路了，只能信我，听我指挥，其他不用管。
杨二龙心中燃起信心，带人去厂里提货。罐头厂一天出了10车货，利润可观。骆大刚感叹赚钱容易。浩哥跟着你做生意，一天就能赚几千，比种地可强太多了。这个年代，一头猪都能飞上天。陈浩带骆大刚去大学找马文杰，3人围坐吃饭，饭菜丰盛，引来学生侧目。帮我找100个人，穿统一服装，举牌子，明早自选超市门前集合，费用你列单子，我报销。马文杰埋头吃肉，点头答应。上次给你的钱怎么分的？都是同学，没好意思独吞，就平分了。陈浩认可马文杰的做法，心里觉得这人有野心，但懂分寸。附近有卖 BB 机的地方吗？有，学校外面就有家店。陈董，你要买？可一个 BB 机要2000多块呢。2000块钱算啥？走，去看看。陈浩进店，直接开口。来4台 BB 机。店员愣住，见陈浩掏出1沓现金，立刻变得恭敬，拿出4台新 BB 机。店里的人都在议论，几个女店员殷勤地端椅子倒茶。骆大刚，拿着。骆大刚闷声接过，心里记下这份情。你也拿着，以后有事我用这个联系你。陈董，这么贵的东西真给我？我没那么多钱。谁要你钱了？好好干事，不会亏待你。别婆婆妈妈的，跟着我干，奔驰宝马都不是事。马文杰感激地收下，陈浩让他赶紧回学校找人。陈浩回家，方云已做好饭菜。以后有事我会发信息给你，别老等我。爸爸，这是给我买的礼物吗？这东西贵得很，别弄坏了。你不爱我了？那是给妈妈的。买这干啥？黄主任都没买，她老公才买了一个，听说要2000多块。买都买了，退不了，拿着吧。方云一晚上研究说明书，生怕弄坏 BB 机。马文杰带着100多个学生到场，个个精神抖擞，喊几个人去屋里拿广告牌，顺便把锣鼓也带上。10几个人进屋拿广告牌和锣鼓，准备沿街宣传。等会儿10人一组，满城转悠，敲锣打鼓，声音一定要响亮。学生们分组出发，吸引了不少路人围观。吴建业和孙豪站在窗口，看着学生们宣传。就这点手段能抢市场？我不信。5天后，万家罐头市场份额从1成涨到2成半。孙豪脸色难看。孙总，咱们罐头份额被挤压了，万家罐头抢了不少市场。降价，出厂价降1成，我就不信抢不回来。孙豪用低价策略，拉货的人立马增多。浩哥，他们降价了，咱们跟不跟？跟他们也降1成。马文杰那边人先别撤，叫他来见我。半小时后，马文杰赶到。广告牌不用举了，人还留着，换个活，让他们装消费者，去各个零售点问有没有万家罐头，没有就天天去问，有就全买回来，钱我报。马文杰点头，带人全程托市。零售点老板们被问得心痒，纷纷联系万家食品厂进货。乡镇小卖部也开始卖万家罐头，农村市场份额反超孙豪。马文杰晒黑了，灰头土脸的来见陈浩。干得不错，抽吗？陈董对我这么好，我只能尽力报答。以后毕业有兴趣跟我干吗？马文杰没接话，陈浩也不在意。孙豪气得踹翻桌子，市场份额又被抢走，罐头积压滞销。要不咱们也学他们，找学生托市？人家吃屎你也跟着降价，继续降，利润降到5成，扩大生产，来多少给多少，我就不信他能卖得出去。陈浩挂着 BB 机，抹着发蜡，叼着烟坐在楼下，街坊们偷偷打量。流氓，你发财了！我现在是老板，得喊我陈总。陈浩和苏敏站在一群街坊邻居中间，陈浩腰间挂着 BB 机，苏敏满脸羡慕地盯着。你都买 BB 机了，这东西很贵吧？2000多块钱。街坊们听到价格，纷纷侧目，议论纷纷。我得工作4年，还得不吃不喝才能买得起。想玩吗？拿去。吓死我了！摔坏了我可赔不起。摔坏就再买一个，我不差这点钱。苏敏小心翼翼地把玩 BB 机，像捧着宝贝似的，最后又还回陈浩手里。我什么时候才能买得起这样的 BB 机啊？打工没出息，做生意才是王道。我开超市，日进斗金，空调、电视、BB 机，想买就买。街坊们听得眼馋，议论声渐起。你们不会做生意，可以把钱交给我来打理，每月给你们分红。你不会是想卷款潜逃吧？就你那点钱，我还用得着卷款？我做事有国家支持，懒得搭理你。什么国家工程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阳光工程听过没？先富带动后富，振兴中华。我的超市和罐头厂就是响应政策。哦，街坊们被唬住，开始相信陈浩的话。行了，不跟你们多说了，给钱你们都不会捡。别走呀，大家都是邻居，理应互相帮衬。明天早上跟我走一趟，带你们看看阳光工程。陈浩回到家，方云和妞妞也刚进门。你怎么把 BB 机的事告诉他们了？才不外露。迟早都要知道，我们不偷不抢，怕什么？他们还说你跟国家搞阳光工程，真的假的？骗人的，我湖州的，到外面可别乱说。骗人是小狗，爸爸，你是小狗，那你就是小狗。方云脸色发白，心里忐忑，赶紧去跟大家解释清楚，别闹出事。你看好家就行，别的事我来。王艳等10几个街坊早已等候，方云在旁边紧张不安。你可别骗我们，不然我们会追你到天涯海角。愿意去就去，不愿意就滚蛋，不差你这一个。王艳被对的没脾气，其他人也不敢吭声，只能跟着陈浩。妞妞，你爸又开始瞎折腾了，万一出事我们怎么办？那我们就换个爸爸。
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换不了。方云越想越乱，心里没底。陈浩带着街坊们进出自如，跟门卫、办公室人员打招呼，气场全开。街坊们见状，纷纷收起平日的傲气，变得谦卑。陈浩请大家吃大餐，街坊们吃得眉开眼笑。这都是阳光工程请大家吃的，把钱投给我，你们就放心吧。众人纷纷掏钱，3000、5000、1万、2万，陈浩当天就收了10万块。马上降价，比孙豪低半成，3班倒，机器别停，工人不够就招。可这么高，我们撑不了多久啊！有钱就能撑着，怕啥？让孙豪看看人民群众的力量有多可怕。工厂24小时不停运转，工人3班倒，罐头一车接一车的送往全市场。陈浩和骆大刚紧盯着生产线，神情紧张。陈总，这样烧钱下去，咱们还能撑多久？我不喊停，你就别停，降价，跟孙豪死磕到底。罐头利润一降再降，最后2家都不赚钱，甚至开始亏损。陈浩每天都要往外拿3、4千块钱，压力山大。保险箱里塞满了现金，陈浩双眼通红，抽着烟，神情疲惫。这些钱都是高利息借来的，时间一长，迟早要爆。陈浩和方云辗转反侧，妞妞睡得正香。都半夜了，怎么还不睡？你以为我睡得着？今天王艳他们又送来10万，全世界的，1个月利息就是1万啊！放心吧，没事的。你总说没事，真没事你能睡不着觉？你胡子拉碴的，眼睛都红了。你别管那么多，看好孩子，做好饭菜就成。方云沉默，忽然低声抽泣。大晚上的哭什么？真要赔了钱也不让你还，到时候要离婚我也不拦着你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跟你结婚这么久，你觉得我是那种人吗？真要还不上，我跟你一起扛。得，是我错了，天凉了，快回去睡。别想甩了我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真要还不上，我陪你一起。罐头厂的亏损越来越大，陈浩压力山大，嘴角都起了燎泡。此时的孙豪也快坚持不住了，跑来找陈浩谈判。陈总，这些天过得不怎么样吧？我劝你还是收手吧，别把老本都赔进去。你账上资金也少了不少吧？放心，我好得很。咱俩各退一步，市场7、3分，大家都能活，怎么样？你7我3，呵呵，你可以走了。要不6、4、5、5也行。我没兴趣谈分成，咱们2个只能活一个。孙豪被陈浩的气势镇住，羞恼离开。孙豪气势汹汹地闯了进来，吴建业淡定迎接。陈浩要独吞市场，我快撑不住了。你要是还想开超市，就得跟我联手。陈浩不像是缺钱的样子，听说他借了不少钱，每天都有人给他送钱。他借钱肯定是承诺了别人什么，咱们放消息出去，让那些借钱给他的人慌一慌。我正有此意。两人一拍即合，消息很快传开。陈浩接到苏明打来的电话，神色骤变。你快回来，家里出事了，街坊邻居都来要债了。陈浩一路狂奔回家，脸色阴沉，眼里几乎要喷火。门口已经围满了街坊邻居，方云搂着妞妞，被堵在门里。妈妈，我怕爸爸怎么还不来救我们？哭什么哭？再哭我给你一巴掌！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你老公拿了我们的钱，还不赶紧还？方云强撑着镇定，护着妞妞，面对众人如狼似虎的逼问，心里发慌，浑身发冷。王姐，当初你们说好了1个月后返还，现在还没到时间，这样不合适吧？街坊们不依不饶，言语恶毒，甚至有人开始动手搬屋里的东西。妈妈，爸爸是不是不要我们了？是不是把我们都卖了？各位街坊，有事好好说，让我先给陈浩打个电话问清楚行吗？打电话？你是想让他卷钱跑路吧？别想通风报信。一群人七嘴八舌，各种难听的话都说了出来。方云悲愤交加，手脚冰凉。陈浩要真欠了你们的钱，我一定会还，哪怕卖血卖肉也会还。你值几个钱？天天干也还不上。陈浩那二混子能赚什么钱？看吧，这么快就垮了。有人拉着方云，屋里乱作一团。妞妞和方云吓得大哭。陈浩终于赶到，推开人群冲进屋里。都给我住手！爸爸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们了？这些人欺负我和妈妈，你都不管。爸爸怎么会不要你？有我在，谁也别想欺负你们。你生意是不是垮了？要不我给家里打电话求帮忙。谁说我生意垮了？没这回事。陈浩冷眼扫向门外众人，语气阴冷。跑到我家来闹事，把我老婆孩子吓成这样，真要出事，我一家一家找你们算账。众人被陈浩的气势镇住。陈浩，别吓唬人！你拿了我们的钱，我们来要钱有错吧？陈浩冷笑，拿起座机拨通骆大刚电话。大刚，拿50万过来。浩哥，现在正用钱呢，保险柜里没多少钱了，你要这么多干嘛？有人堵我家里要钱，别问，快拿过来。骆大刚立刻带着钱和几个工人赶来。骆大刚分开人群，把装满现金的袋子递给陈浩。不是说我没钱吗？谁要退本金，拿钱走。众人见到现金，心里发虚，有人开始后悔。这才多少钱？你要是跑了，我们这1分都拿不到。把记账名单拿来。方云从箱子底下拿出名单，陈浩开始清点。王艳，你一共投资8万，扣5000，剩下的钱拿走。怎么扣我钱还不给利息？说好1个月给利息，现在才10几天，你还想要利息？你这是抢劫！
也有10几天了，至少该给1半利息。要报警随便去，我不怕。陈浩继续清点名单，黄主任13.5万，扣5000，剩13万。你这是欺负人，我要跟你鱼死网破。鱼死网破，你也配？要退钱就按规矩，谁再闹，大刚给我大耳光伺候。好，工人们凶神恶煞，众人瞬间安静。陈二虎3.2万，扣2000。1个月后还给我们利息吗？只要放够1个月，肯定连本带息给你们，别像白眼狼一样，赚了钱就翻脸，到我家门口闹事。陈浩怒斥陈二虎，屋里气氛紧张。那行吧，这钱我暂时不退了，1个月之后再来退。想清楚了，到底退不退？别等我不在家又过来堵门，到时候别怪我不客气。不来了，不来了。我们也不退了，都是街坊邻居，肯定相信你。众人说了几句，转身离开。王艳和黄主任拦都拦不住。怎么，你们2个还赖着不走？要我抬你们出去吗？那个，我们能不能也把钱再放你这儿？你当我这是什么地方？想存钱就存钱，想拿钱就拿钱。过了这个村没这个店，给我滚！王艳和黄主任悻悻离开，屋里恢复安静。好险啊，浩哥，他们真要把钱全拿回去就完蛋了。这帮人表面是工人贵族，但只要一碰到利益就分崩离析。你越好说话，他们越咄咄逼人，反倒是发火，他们就怕了。陈浩把钱交给骆大刚，行了，把钱拿回去吧，最近辛苦你了。屋里只剩陈浩一家3口，方云脸色苍白，妞妞还在抽泣。这事不能再做了，天天这么搞，迟早出事，孩子都吓哭了。就这一次，过了这关就好了。你扣了王艳和黄主任那么多钱，黄主任在厂里挂职，要是闹起来，会不会有人来抓你？我不这么做的话，他们会变本加厉，你越狠，他们越敬畏你。呸，净胡说，你之前花天酒地的，还想让人敬畏你？气氛缓和，方云终于没那么害怕了。好了，你们休息，我做饭去。围裙给我，我来做吧，你去外面歇着吧。今天你受累了，还是我来吧。我帮不上你生意上的忙，能做的就是把家收拾好，让你回来有顿热乎饭吃。方云动作麻利，很快3菜1汤上桌。这时方雅突然进门，来的正好，赶紧吃饭。大学饭菜肯定比不上家里的，过来坐。小姨吃饭。妞妞真懂事。方雅拿出一个黑色塑料袋递给陈浩。什么东西？听说你生意不行了，拿了些钱来给你用，等你生意好了记得还我。这钱你拿回去还给同学和朋友，你们还在上学，手头也不宽裕，我用不着。你是不是还在生气我去兼职的事？我没你那么记仇，大人的事你别管，我自己能处理。我上大学了，已经成年了，但你的思想还没成年，学历只是敲门砖，重要的是不停学习，学以致用。陈浩一番话说的众人目瞪口呆。你什么时候这么能说了？活到老学到老。爸爸，我以后也要好好学习，然后买好多肉吃。方雅偷偷看了陈浩几眼，心里认同了不少。饭后，方雅留下住1晚，陈浩心里暗暗盘算着买套房。陈浩拿着早餐走了进来。哟，稀客啊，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祸不及家人，这话你不懂吗？我只是向外透露你生意亏损，没做别的。他们堵你门，怪不着我。这样吧，你把自选超市折价转租给我，免得最后啥都捞不到。你想的挺美，别做春秋大梦了。陈浩拿起茶壶，猛地打在吴建业脑门上。这是给你的一点教训，下次再有这事就没这么简单了。陈浩转身离开，吴建业捂着脑袋，鲜血直流。他怎么敢的？都落败了，还敢嚣张？秦占强和周顺良从门外进来。吴老板，你脑门怎么了？陈浩打的，这家伙生意都败了，还敢嚣张？昨天那些人没把钱取回去。吴建业心里一慌，整个人瘫倒在椅子上，眼神空洞。吴老板，你这脑袋伤得不轻，要不去医院看看？我和老秦陪你。不用了，没事。他心里满是不甘，一辈子的积蓄眼看就要打水漂。既然没事，要不一起去吃个饭？吃你妈的吃，给我滚！周顺良和秦占强被骂得不敢吭声，灰溜溜的离开。吴建业随手拿块破布擦了擦血，立刻拨通了孙豪电话。孙豪急匆匆赶来。怎么样？事情败了，但咱们联手，难道还斗不过他一个？这仗事关生死，得拼家底了。我家底早被掏空了，就剩一套房。这种事我不是第一次经历，这次也不信过不去。两人一拍即合，开始四处筹钱，甚至拉亲戚朋友入伙，想学陈浩的模式吸资金。一天忙碌下来，只凑了几万块，和陈浩比起来，简直杯水车薪。陈浩骑着自行车，正要去自选超市，突然被人叫住。陈浩，还记得我吧？我是范光松，小学咱俩老在一块玩。还真没印象。范光松脸色有些挂不住，强撑着笑。连小学同学都忘了。今天正好有个同学聚会，为杨飞接风。他刚从国外回来，咱们这批人里就他最有出息了。听说你现在还靠老婆养活呢，来聚会吧，说不定有人能帮你。在哪吃饭？
我去。范光松愣了一下，没想到陈浩真答应了。玉锦龙大酒店本市最好的酒店，你应该没去过吧？今天让你开开眼，正好你骑车带我一段呗。不好意思，这位置是我老婆专坐，带不了别人。陈浩一溜烟骑走，范光松追了几步，吃了几口灰，气得直骂。一群同学聚在门口，见到陈浩，神色复杂。你是杨飞？你是？杨飞对陈浩没什么印象，其他同学窃窃私语。他就是陈浩，小学同学里属他混得最差，没人请他，他怎么来了？我只是过来吃个饭。他点上一根烟，站到一边，众人对他充满轻视。真没素质，这么多人还抽烟。他就是这样，没出息。杨飞闻到烟味，微微皱眉，侧身远离。范光松气喘吁吁赶到，你小子太不仗义，自己骑车跑了。都和你说了，后座是我老婆专用。陈浩抽完烟，弹了弹烟灰，主动招呼大家进酒店。人都到齐了，走吧，上去。众人面面相觑，不满却又拉不下脸赶人。算了，大家都是同学，吃个饭而已。一行人进了酒店，发现陈浩已经坐进最好的包间，服务员引他们进去。你挑最好的包间，等会儿有钱给吗？点单。陈浩熟练地点了10几个特色菜，服务员笑着应下。你有什么忌口吗？没什么忌口。再拿点碧螺春，别用普通茶叶。陈总，我们老板特意吩咐了，您来，我们肯定上最好的。同学们面面相觑，怀疑是不是听错了。你经常来这吃饭？3、4天来一趟吧。你太能吹了吧！你老婆辛苦养家，你哪有钱来这吃饭？怎么怕我抢你风头，影响你追杨飞？别瞎说，咱们就是同学关系。杨飞回来，大家只是想请他吃个饭，没你想的那么龌龊。其他同学赶紧附和，没人敢承认心思。没用的货，既然没那个心思，就别打扰我跟他谈话。陈浩转向杨飞，语气认真：你在国外学的什么专业？工商管理。这专业不错，国内经济越来越好，回国肯定有用武之地。不过咱们这地方工商业不发达，你有想法吗？暂时没想好，想创业，但没资金也没项目。陈浩看得出他的纠结，语气变得温和。创业得有启动资金，还得找准方向。你学历高，见识广，干普通项目屈才了，国外的模式搬过来也不一定能行。杨飞听得入神，觉得陈浩说得很对。饭菜上桌，陈浩拿起啤酒，能喝吗？她是女生，怎么能喝啤酒？你话真多，吃菜堵不上你嘴吗？范光松被对得说不出话，只能低头吃菜。能喝就喝，不能喝就放着。杨飞接过啤酒，喝了一口，众人惊讶。其实最好的创业是做互联网，想赚钱就做房地产，但目前在国内做互联网还早了点，得掐准时机。杨飞很惊讶，没想到陈浩懂互联网。你怎么知道互联网的？国内都没人听过。看电视新闻里有。你就吹吧，一台电视2000块，你买得起？杨飞，别听他的，他就是个二混子。现在最好做的生意就是早点，一天赚大几十。其他同学纷纷附和，夸范光松说的没错，一天几十块，一年就赚这么几个破钱。杨飞要跟你商量，能商量出个锤子。范光松气得脸都红了，杨飞差点笑出来。那房地产呢？房地产适合赚钱，买房放着肯定不亏，但需要资金，也不适合你。真要做，可以先工作买几套房。那你有什么建议？跟着我干。范光松冷笑，想讽刺陈浩，让杨飞跟你，难不成一起做混混？杨飞，别听他的。饭菜不够吃吗？不够再点几个，算我账上。范光松被陈浩的气势压住，心里发怵。这时何茂从门外走了进来，听说你在这儿，过来打个招呼。这都是你同学？我同学杨飞，留学回来的，这是何队，交警队的。何茂只给陈浩和杨飞散烟。留学生啊，有出息。陈董，有空一起吃饭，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何茂离开，众人面面相觑，觉得不可思议。你现在在做生意？做点小生意，名片没带，给你写个联系方式。陈浩写下电话递给杨飞。我现在什么都不缺，就缺你这样的人才。陈浩喝完酒，起身准备离开。饭钱记我账上，下次一起结。陈浩离开酒店，众人议论纷纷。陈浩做生意，范光松，你知道吗？肯定只是小本生意，看他那样子，大不起来。服务员突然插话：陈董做的是大生意，一天能有10来万收入。别胡说，知道10万是多少钱吗？一天10万，谁信啊？大家面面相觑，觉得服务员在吹牛。我真没撒谎，陈董经常来我们酒店吃饭，市中心的自选超市你们知道吧？那就是他开的，还听说有罐头厂。此话一出，所有人都傻了眼。自选超市是陈浩开的，你别以为跟他熟就能帮着他吹牛。同学们都觉得不可思议，陈浩和他们印象里的二混子完全对不上号。要不然刚才何队为什么特意过来打招呼？你们是他同学，难道不清楚？范光松脸色尴尬。怪不得那么嚣张，原来真是大老板。
杨飞反而很淡定，结合陈浩之前的谈话，觉得他能开超市办罐头厂也不奇怪。饭局变得沉闷，大家吃得心不在焉。临走时，范光松等人也没再缠着杨飞。杨飞独自来到超市，逛了1个多小时，向店员打听陈浩的办公室，随后上楼敲门。陈浩见杨飞进来，略显惊讶，起身灭掉烟头，打开窗户透气。这么快就吃好了？你还怕我闻到2手烟？室内不一样，坐吧，我给你泡茶。别忙活了，刚才喝茶喝撑了。杨飞坐在窗边开门见山，我跟着你干，你能开什么条件？陈浩有些意外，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做了决定。我吃完饭就过来了，先去你河对头的2家超市看了看，你这边货源少但资金充足，对面货源多但士气低迷，还裁员拖工资，明显资金链断了。就这么一逛你就看出来了？员工都在抱怨，情况很明显。杨飞其实是在面试，等着陈浩开条件。你这样的人才，当然不可能给死工资。你跟我干，拿10%股份，但有2个条件。你说？第一，10%股权分10年给你；第二，刚进来先拿1%，完成目标后再给剩下的。杨飞心里暗自佩服，股权激励在国内还很少见，陈浩的做法比很多国外企业还超前。没意见吧？要是同意，后面细节再谈。签了合同你就能来上班。没意见，就按这个来。我现在就能工作，节约时间。那行，晚上别回家吃了，我叫几个人一起吃饭，认识一下。陈浩拿起电话安排晚饭，正好我缺个秘书。陈浩、杨飞和骆大刚、杨二龙、马文杰围坐圆桌，气氛有些拘谨。浩哥，咱们干嘛不去遇险龙大酒店？来这地方太寒碜了。就是太寒碜了。不用，这地方挺好。你们几个别装了，以后日子还长着呢。杨飞以后就是我副手，我不在就听他的，涉及人事和10万以上的资金要向我汇报。听你的，没问题。马文杰只是旁听，大家一言而决。吃完饭算是认识了。接下来几天，杨飞正式上班，员工热情高涨，工作效率提升。孙豪和吴建业憔悴不堪，房产和商铺都抵押了出去。不能认输，必须坚持住，谁能坚持到最后，谁就是胜利者。吴建业沉默，心如死灰。孙豪的罐头厂员工因工资拖欠罢工，拉横幅闹事，傍晚冲进厂里搬走能拿的东西。本市最大食品加工厂倒闭。陈浩坐在办公桌前抽着烟，门外响起敲门声。进来。吴建业和孙豪推门而入，脸色憔悴，仿佛一夜老了10岁。孙老板、吴老板，稀客啊，坐吧，来根烟。两人摇头，没心情抽烟，气氛压抑。陈董，咱们就此罢手吧，我们认输了。孙豪眼圈泛红，强忍着情绪。可以，自选超市和食品厂，我都可以接过来。陈浩心里清楚，这2处资产他志在必得。我的意思是，咱们各退一步，和平发展，以后不跟你抢生意了，我认怂。都撕破脸了，你们现在只是苟延残喘，我凭什么放过你们？换做你们，也不会放过我吧？两人沉默，心知肚明。给你们2个选择：第一，再熬几天，等彻底破产；第二，我买下你们的食品厂和超市，你们还了债，还能剩点钱，但这2门生意以后都是我的。行，我同意，自选超市转给你，我也同意。那就现在签合同吧。陈浩打开保险箱，拿出早已准备好的合同，里面堆满现金。两人签字按手印，心里五味杂陈，庆幸没继续硬撑。杨飞走进来，陈浩朝他招手。你来的正好，跟2位老板过去接手超市和食品厂，把员工都招回来，就说换老板了，不差钱。明白。3人离开，陈浩关上保险箱，露出满意的笑容。陈浩理了头发，刮了胡子，整个人焕然一新。方云牵着妞妞在人群中驻足，抬头望着高楼。妈妈，这房子好高呀！高吧，等这楼房盖起来，我要搬进去住。我也要搬进去住。还有爸爸妈妈，你家没资格，还是继续住你们的筒子楼吧。方云叹气，揉了揉妞妞的头，心里满是愧疚。妈妈别难过，等我长大了买大房子，带你和爸爸住进去。那可有得等了，这楼房有电梯，方便着呢。你男人不是赚了钱吗？让哥也买一套呗。周围人议论纷纷，方云听着心里不是滋味。想住这？陈浩听到了所有的闲话，心疼方云。想要，咱们就买。说买就能买啊，名额都没有。买个房子能有多难？过几天我就买套房，一家人搬进去。你生意还没稳定，别乱花钱。我就是看看，没别的心思。跟着我，往后你就享福吧。之前是我混账，以后不会亏待你们娘俩。夫妻之间哪有亏欠不亏欠的？方云知足，家虽小，男人疼自己就够了。陈浩彻底赢下了和孙豪、吴建业的竞争，食品厂和超市全面开工，利润暴涨。厂门外排队的车络绎不绝，批发商蜂拥而至。孙豪那家食品厂要尽快开起来，现在市场半真空，必须马上填补。明天就能开工，生产线还在，
这只是起点，现在正是经济爆发的时候，必须扩张，抢下桥头堡，形成壁垒。我会的。陈浩一天利润近10万，杨飞感慨他的野心远不止于此。你多盯着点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陈浩拎着装钱的黑色塑料袋，准备去看房。林伟强坐在办公桌后，手里夹着烟，桌上摊着报纸，神情悠闲。林厂长，看报呢。林伟强抬头见陈浩气场不凡，目光落在他手中的中华和茅台上，心里一惊。你是？我叫陈浩，市中心自选超市和郊区食品厂都是我的。林伟强瞬间明白过来，赶紧起身递烟，语气热络。听说你以前也是厂里员工，后来自己出来干了。厂里上班太累，一个月几10块钱，干不下去。林伟强有点尴尬，但还是笑着应了。你现在可是老板了，自选超市一天进账不少吧？还行吧，昨天盘点了一下，超市加食品厂一天纯利9万。林伟强手一抖，差点把茶给洒了。我当了10多年厂长，还没他一天赚得多。陈老板，你这可把我吓着了。做生意风险太大，前几天差点破产，哪比得上厂长你？社会地位高，工作稳当。林伟强心里明白，陈浩这是给自己台阶下，赶紧顺势答应。陈老弟，今天找我是有事吧？能帮的我肯定帮。我家现在还住筒子楼，太挤了。厂里新建的住宅，我想买一套。可我老婆不是厂里员工，没有名额。这是简单，有名额是内部价，没名额也能卖。陈老板想买房，就是对我们质量的认可，肯定按内部价给你。林伟强拿出户型图递给陈浩，你看看，看中哪套直接圈出来。陈浩认真挑选户型，又请林伟强帮忙查了王艳家的房号。10几分钟后，陈浩拿着盖了红章的证明离开。方云正在打扫卫生，妞妞在屋里玩耍，家里一尘不染。把抹布放下，过来，我给你看个东西。什么东西？搞得神神秘秘的。妈妈，爸爸给你带礼物了。多大的人了，还带什么礼物？妞妞没骗你，这真是给你的礼物。方云接过证明，低头一看，整个人愣住，神色复杂，半天说不出话。这是买房的证明？刚从林厂长那办的，140平，南北通透，大阳台。咱们又不是厂里员工，怎么能买到？有钱什么买不到？买不到只能说明钱不够。况且你老公也不是吃素的。方云反复确认，终于相信这是真的，情绪崩溃，掩面而泣。之前是我不好，往后肯定让你们娘俩过上好日子，这才刚开始。方云哭得更厉害，所有委屈在这一刻释放。老公，我觉得自己现在是天底下最幸福的女人。傻子，不就是一套房吗？以后我们还会有别墅、豪车、游艇、飞机呢。说的那么夸张，飞机哪是咱们能开的？方云小心翼翼叠好证明，眼里满是幸福。老公，我现在就想去看看新房，好不好？看新房子喽！不是说要打扫卫生吗？不急。我真的很想看吗？老公，求你了，带我去吧。好，既然老婆都撒娇了，咱们这就去。老公，妞妞也要去。陈浩抱起妞妞，牵着方云的手，一家3口高高兴兴出门。陈浩路过王艳家门口，故意大喊：“老婆，走，看房去。”屋里王艳和刘伟听见，愣住了。神经病吧，大白天的吼什么吼？王艳心里纳闷，怀疑陈浩家怎么可能买到房，但还是放下心继续吃饭。陈浩一家3口戴着安全帽走进正在建设中的新楼盘。咱们买的是哪层啊？8层，不高不低，采光好，数字也吉利。妞妞蹦蹦跳跳，安全帽都快掉了。住新房子喽！住新房子喽！3人爬到8层，空气里都是新房的水泥味。方云满脸激动，这套就是咱们的。门还没装好，3人直接走进宽敞的屋子。好大啊！140平呢，4个房间，主卧还有独立卫生间，以后冬天不用再跑外面上厕所了。方云走到阳台，望着外面，眼里全是惊喜。老公，谢谢你。谢啥？你是我老婆，让你过好日子是应该的。方云感动的掉下眼泪，赶紧低头擦掉。我不是难过，是高兴，想到以前的苦日子，忍不住。放心，以后只会越来越好。一家人在新房里转了一圈，方云和妞妞都舍不得走。你猜对面是谁买的？谁啊？王艳家，60平，以后你们会天天见面。你真会使坏。方云脸红了，陈浩哈哈大笑，一家人满心欢喜的回家。吃过饭，方云和妞妞兴奋的商量新房要买什么家具，陈浩在一旁听着，时不时插句话，满脸幸福。陈浩的食品厂生意爆火，利润从4万涨到11万，门口全是抢货的2道贩子。杨二龙成了最大批发商，还买了辆小皮卡，见到陈浩都叫浩哥。你这打扮也太骚气了，赶紧把头发给我染回来，晚上跟我去个饭局。浩哥，你说啥就是啥。陈浩生意越做越大，饭局也多了起来，每次都带着杨二龙和骆大刚帮忙挡酒。饭局上，陈浩侃侃而谈，拒绝了不少投资提议，却没人觉得他难相处。饭局结束，骆大刚扶着喝醉的杨二龙离开。你也早点回家，路上小心。你真厉害，饭桌上谁都说不过你。1斤白酒不算啥，3斤我都喝过。陈浩急着回家，杨飞站在原地久久没动，心里佩服不已。屋里灯光明亮，方云和妞妞在等他，桌上还有饭菜。丈母娘王巧兰坐在一旁。妈。王巧兰愣了一下，
没想到陈浩会主动喊他。你回来的正好，我有件事要和你说。您说，我听着。方云递上热茶，坐在陈浩身边，神情紧张。放心，妈说啥我都听着。之前是我不对。你跟我女儿去把离婚手续办了吧。陈浩愣住，没想到丈母娘会突然提离婚。妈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现在日子越过越好，为什么要离婚？你以前不是一直想离吗？现在如你所愿。那是以前，现在不一样了。我和方云不会离婚，他是我一辈子要守护的人。王巧兰没想到陈浩态度这么坚决，又看向方云。小云，妈是为你好，你嫁人这么久还住筒子楼，这二混子对你也不好。妈，陈浩现在变了，空调、电视机都有了，我们的生活也越来越好，我不会离婚的。一台电视一个空调就把你收买了，这是以前住隔壁家孩子张正平送你的，现在成房地产老板了，哪怕你是二婚，他也愿意娶你，不比这二混子强。妈，你这么说是不是有点过了？方云和妞妞在一旁，气氛紧张。我为自己女儿考虑，有错吗？小云嫁给你这些年得了什么好？别家嫁女儿收彩礼，我一分钱没收到。小云嫁给你，还不如嫁给乞丐。之前的确是我不对，但你怎么知道我以后不会成为大老板？不就是一个金手镯吗？别说一个，10个我也买得起。你就吹牛行？这手镯我替你留着，放在你这指不定哪天就被人拿走当了，等过年回去再给你。你把手镯还给人家，我不收。收都收了，退回去干嘛？人家是老板，还差这点钱。王巧兰站起来，准备离开。给我20块钱，我去外面住旅馆。要是跟了张正平，200块都没问题。你就在这歇一晚，明天我送你去车站。你这破房子，厕所都不方便，床又小，挤着怎么睡？快给我钱！王巧兰嘴巴像机关枪一样不停。陈浩终于忍不住，那么喜欢张正平，你离婚嫁给他不就行了？王巧兰气得脸红红。你敢这么跟我说话？没大没小，果然是二混子，连20块钱都出不起。别说20块，20万我也出得起，可惜你不配。真能吹牛，还20万，梦里赚的吧？行了，我不要你钱了。小云，好好想想我说的话。王巧兰甩门而去，留下满屋子的尴尬和沉默。对不起。你跟我道歉干什么？又不是你的错。陈浩点了根烟，刚叼嘴上，看到妞妞在旁边，又放了回去。我妈不了解情况，不知道你现在有出息了。爸爸妈妈，姥姥是坏人，我们一家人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陈浩蹲下揉了揉妞妞的头，抬头看着方云。行了，你别难过，我没事，就是发泄一下。第二天，陈浩和杨飞在办公室讨论新项目。对面那家自选超市，你打算怎么用？还是保持不变？已经有一家自选超市了，对面就改做酒店吧。市里不是天天让我多提供就业岗位吗？酒店最合适。可那是国家的地，万一政策变了怎么办？政策只会越来越有利于我。现在很多企业都在由公转私，经营不好就卖给私人。账目嘛，做账说亏就亏，说赚就赚。你真是天生的商人。国企思想太僵硬，顾客才是上帝。等我把所有店铺都盘下来，利润能翻好几倍。陈浩讲述员工提成制度，员工和顾客都满意，三方共赢。对面的酒店施工你盯着，至少10层楼，有住宿有早餐，装修要大气。图纸我找设计院，施工队我联系，你只需监督。账户上没那么多钱，钱好解决，直接抵押贷款。我现在可是市里的明星，银行巴不得给我钱。陈浩刚回家，方云满脸兴奋，可以去拿钥匙了，门都装好了。这才半个月就好了，大家都在盯着施工，你还嫌快了？你顶班的活别做了，太累，辞了回家带孩子吧，当阔太太。等房子弄好我就辞。三人第一次坐电梯，方云紧张地抓着陈浩。这电梯不会掉下去吧？放心，电梯有检修，没事。电梯门刚开，陈浩一家3口走出，迎面碰上王艳和刘伟。哟，你们怎么也来了？跟着我们屁股后面是想看中我们新买的房子？不过60平的房子有什么好嘚瑟的？我还真不稀罕看。60平怎么了？这是我们钢铁厂职工的内部房，比你们那筒子楼强多了。单独卫生间，洗澡方便，没老鼠没尿味，舒服服。你们不是厂里员工，还赖在筒子楼里不走，现在还跑到内部房来，脸皮真厚。王艳话里话外都在嘲讽，方云和妞妞脸色难看。老婆，钥匙拿出来，给他看看。方云扬起钥匙，脸上满是得意。这是什么钥匙？还能是什么？我们今天也是来领钥匙的。房子就在你隔壁，140平，比你2个家加起来都大。王艳脸色铁青，半天说不出话。要不要进来看看？4个卧室，主卧带卫生间，安逸得很。王艳彻底说不出话。陈浩顺手把门带上。方云在屋里转来转去，满脸兴奋，妞妞也跟着东指西画。这里放沙发，那边做个书柜，妞妞的房间要贴卡通墙纸。我要粉色的。你们说的我都记下了，装修图我找人画，师傅也找靠谱的，半个月就能装好。
年前我们肯定能住上新房。一家人畅想着新生活，幸福感满满。陈浩带着方云、妞妞和方雅来挑选新家具。姐，你真买房了？买了，你姐夫买的，140平最大户型，以后你周末都能来住。学校饭菜不好，来我这儿给你做点好吃的。房子年前就能住，给你留一间，好好读书，毕业了找不到工作就来我公司，我正缺个秘书。嘿，我才不要给你当秘书。方雅心里有点小清高，但对陈浩的能力也有些佩服。方云看中一面实木衣柜，满脸喜欢。这个柜子好漂亮。衣柜不用买，我让木匠直接打，尺寸合适还好看。一个带着纹身的老板走了过来。衣柜不合适可以看看床，结实得很，要不坐上去试试？方云坐了坐，觉得不错。床一定要结实，家里的床太小还吱吱响，晚上都睡不好。方云羞红了脸，瞪了陈浩一眼。老板，这床怎么卖？60块钱。这么贵，能不能便宜点？便宜不了，我这床是木的，不讲价。那我再去别家看看。方云准备离开，老板却拦住门口。不买了，你刚才做了床，把床弄脏了，必须买。你这做生意太不地道了，床上连床单都没，怎么会脏？我怎么做生意不用你教，你可以打听打听。进了我刘虎的店，看了东西不买还想走，没门！今天60块钱必须给。周围店主和顾客围观，劝陈浩认栽。别跟他争了，刘虎有关系，惹不起。要不还是付钱吧。这事我来解决，看个床还能被讹，真是反了天了。方雅紧张地拉着妞妞，心里埋怨陈浩太逞强。你不听劝，那我倒要看看你怎么解决。能借个电话吗？店主不敢吭声，刘虎反倒一脸不信。你尽管打电话，我倒要看看你能联系到谁。喊吧，我等着。陈浩拿起座机拨通电话，语气不悦。石主任，前几天你们还让我加大投资，解决1000人的就业，结果我带家人出来买家具，第一家就遇到强买强卖的，这环境让我怎么放心投资？周围人听到这话，纷纷愣住，没想到陈浩直接训斥领导。表哥，你快过来，有人在我店里闹事，看了床不付钱，还打电话叫人。10几分钟后，一个斯文男子走进来，正是刘虎的表哥洛磊。就是你们几个闹事？对，就是他们，看了床不买，还打电话喊人。洛磊一听就明白刘虎又在强买强卖，但碍于亲戚关系，还是帮腔。到店里看了东西不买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赶紧把钱付了吧，把事情闹大了，对你没好处。我刚打了电话，马上就有人来处理，我倒想看看，看了东西就非买不可吗？你还非要闹事？我就在工商部门上班，看看你能找来谁？你在哪个单位上班？你还想跟我的领导汇报？当然，这种品行有问题的员工得让领导知道。方云和方雅被吓得脸色发白，方云低声劝陈浩，要不还是付钱吧，这人不好惹。这时石飞鹏走进卖场。沃磊，你也在这啊？石飞鹏快步走到陈浩身边，态度极为尊敬。陈栋，怎么了？什么事让你这么生气？刘虎和洛磊彻底懵了，没想到石主任对陈浩如此客气。我带家人来看家具，老板让我们试床，我们就做了一下，他张嘴就要60块，让我们把床买下，我们不买他就拿棍子拦门。石飞鹏脸色瞬间阴沉。做生意讲究自愿，货比三家很正常，你却拦着不让顾客走，这是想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陈栋是什么人？你这是给市里抹黑。刘虎吓得不敢吭声，洛磊赶紧认怂。石主任，误会，都是误会，既然是熟人，这床就便宜卖给他。对，这床我不要钱，送给你们了。陈栋，他们说的方案行不行？这样处理，别人还以为我是仗着你的关系占便宜。石主任，你要顾及同事情谊，不想沾手，我也不为难你。我给你上面的领导打电话，让他来解决。石飞鹏脸色尴尬，赶紧改口。那就按规矩来，刘虎的店停业整顿，沃磊回局里写检讨。刘虎脸色惨白，洛磊也无奈认栽。陈董，今天是我的错，打扰了你和夫人逛街，我在这里跟你道歉。就按石主任说的做吧。事情解决，石飞鹏和洛磊离开，刘虎哭丧着脸，陈浩一家人继续逛家具。一家人看着新房，方云满脸好奇。老公，你怎么认识这么厉害的人？我做生意，缴税多，还为很多失业人员提供就业岗位，市里自然看重。我平常不回家，就是在外面跟他们吃饭。方云和方雅都很震惊，陈浩确实变得不一样了。逛完家具，一家人准备回家。小雅，今天你还是在我那休息吧。不了，明天早上有课，怕来不及。那我让陈浩送你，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回去不安全。陈浩点头，准备送方雅回学校。方云带着妞妞先回家，陈浩陪方雅往学校走。夜色下，两人并肩，气氛微妙。老是偷偷看我，咋的？我脸上开花了？不是，就是觉得你变化太大了。方雅心里有些紧张，过去她总是看不惯这个姐夫，如今却多了几分敬畏和仰慕。人都会变的，以前你姐过得太苦，我也太不是人。幸好你姐没跑，不然我得后悔死。两人走了一会儿，气氛缓和。在学校还顺利吗？
学习怎么样？没啥大困难，就是不喜欢现在的专业。你学啥专业？不能换吗？物理，找过系主任不让换，家里也不同意。我其实更喜欢医学。不喜欢就换，自己选的专业会跟着你一辈子，别让自己难受。家里意见可以听，但最重要的还是看你自己。方雅点头，心里有些动摇。我再去找找系里领导试试吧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成。要不我抽空去学校帮你谈谈，换专业没多大事。你不会真以为你说话到哪都管用吧？老师可不一定听你的。两人走到楼下，陈浩挥手告别。方雅站在楼下，看着陈浩的背影，心里有点复杂。直到他走远，才跺脚回寝室。方雅一进门就被室友们围住。小雅，谈恋爱了？刚才那男生挺帅的，啥时候请我们吃饭？那不是我男朋友，是我姐夫。真是姐夫，你干嘛那么优越？他走了你还盯着看半天。哎呀，真是姐夫啦！不跟你们说了，我去洗漱。方云在小桌子上算账，陈浩进门，一身疲惫。我算了下，今天光定金就300多，总共花了2000多块。买的时候不就算过了，还算啥？陪你们逛街比干活还累。方云端来洗脚水给陈浩泡脚，陈浩享受难得的温馨。你知道人最痛苦的事是什么吗？人死了，钱还没花完，别省，该花就花。陈浩心里盘算着，等股市开了就投资，未来肯定大赚。你把方雅送回去了？送回去了，他想换专业，等我有空去学校找校领导谈谈。你又不是学校的人，领导会听你的。陈浩没解释，擦干脚，看着方云，心里盼着新房快点装修好。陈浩抽烟，杨飞进门，对面酒店手续都办好了，今天就能动工。辛苦了，最近多操心点。我从国外回来到现在都瘦了5斤了，你就是想当甩手掌柜，让我干活你玩？能者多劳嘛，老板得把握大方向，跟着我你不会后悔。杨飞笑着离开，陈浩则准备去方雅学校。陈浩在校园里转悠，正好碰到方雅。你怎么来了？来转转，顺便帮你找校长谈换专业。这么快？那我带你去找系主任吧。两人敲门进屋，康振清坐在办公桌后。康老师，打扰了，我想问下转专业的事。康振清看了眼陈浩，没搭理方雅。康主任，我是方雅姐夫，能不能帮帮忙？小雅不喜欢物理，想转医学。你是哪个单位的？自己做点小生意。康振清态度冷了下来。这事我真不能随便答应，要是都来转专业，不乱套了吗？还有，下不为例，别什么人都往学校带，这里不是社会。本来我就打算直接找校长，没想找你，有打扰的地方抱歉。康振清板着脸，陈浩和方雅站在他面前，气氛有些僵。不要以为做点小生意就什么事都能办成，这里是学校，不是社会。是不是我说了算？去校长办公室就知道了。小雅，走，还没有你姐夫办不了的事。方雅有些犹豫，但还是跟着陈浩离开。康振清见状，心里不服，也跟了上去，打算看陈浩笑话。三人一路无阻来到校长办公室，校长不在，秘书出来迎接。陈董，您来找校长，他刚出去，等会儿就回来。您先坐，我给您泡茶。秘书亲自泡了好茶，递给陈浩和方雅，态度极为客气。康振清在门口愣住，没想到秘书对陈浩如此尊敬，只能硬着头皮进来。几分钟后，孙校长回来，一见陈浩，满脸笑容。陈董，等很久了吧？秘书怎么也不提前通知我？康振清手里的茶差点洒了，彻底傻眼。方雅也惊讶不已，没想到姐夫和校长这么熟。孙校长，别怪秘书，几分钟而已，而且我也闲得很。我这秘书干活不错，是个人才。陈董，什么时候有空来学校做个创业演讲，给学生们激励激励？方雅听得目瞪口呆，姐夫居然被校长邀请做演讲。校长，这里是大学，请个做生意的人来演讲，合适吗？还有什么特殊之处？你不了解陈董，他是市里的红人，年纪轻轻开了自选超市，日收入好几万，还办了食品厂。陈董是非常年轻的企业家，请他来演讲很合适。康振清彻底服气，没想到陈浩这么厉害。之前你说做点小生意，我还真信了你，你骗得我好惨啊！一天20多万，的确是小生意，没啥值得夸耀的。康振清无语，自己一年工资才1000块，陈浩一天就赚20万，还不当回事。孙校长，其实今天来是有事想请您帮忙。小雅是我老婆的妹妹，现在读物理系，她填志愿时不懂专业，现在想转医学。很多学生不了解专业，等学了才发现不合适。康主任，方雅是你的学生，专业换到医学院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校长您放心，我马上办好，宿舍也会调整。康振清态度大变，主动承认刚才自己的错误，并向陈浩道歉。陈董，刚才我有不对的地方，希望你别放在心上。方雅成绩好，转专业肯定没问题。康主任肯定是舍不得小雅这样的好学生走，换作是我也舍不得。陈浩主动给康振清台阶，方雅心里腹诽，姐夫真会胡说，但还是照做。谢谢孙校长，谢谢康主任。康振清松了口气，暗自佩服陈浩的处事能力，决定马上把方雅转专业的事办妥。
陈浩和方雅走出办公室，四下无人。你好奸诈啊！康主任根本不是舍不得我，你还让我道谢。他没那个想法，只是不想帮忙，但站在他的角度也没做错，毕竟不欠我们什么。方雅听着，心里对姐夫又敬又服。转专业的风波尘埃落定，陈浩依旧行走在城市的灯影中，每一个夜晚都是他新的起点。故事还在继续，未来的路上既有温柔的陪伴，也有未知的挑战。属于陈浩的篇章远远没有结束。